那林凡兰，你有做过？你是不是有做过不是演艺圈工的工作？有，就是在新闻台做英语新闻的翻译。那翻译这个工作，俊彦好像也做过，对不对？我也做过。做翻译其实口译钱蛮多的，嗯，然后可是口译没有办法做太长的时间。然后我记得有一个很莫名其妙的委员，嗯，然后他一上台就开始噼里啪啦讲一堆成语，然后一堆俗语。中段的时候我已经开始有点累了。我的第一个点是他讲是山穷水尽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那一段，这怎么翻？怎么翻？我就跟他说 ，You should move on。太简短了吧？也可以。然后第二波笑出来的地方是他又在讲，就是这个所谓的人生不如意事十之八九，这怎么翻？然后我就真的很火大，我就说 ，Shit happens。也没错啦，他又很爱讲冷笑话。然后大家知不知道，我们其实有一个训练是，这个人在讲笑话，但你没有办法翻的时候，因为有些笑话文化不同。对，就是如果他在讲，长官在讲冷笑话，我们跟他说 ，He's now saying a joke. It's not easy to translate. So please laugh when I cue you now. 然后他就会笑。还要这样真假的？是你逗笑他们。对，我觉得这还蛮好做的。专业。我们有训练啊，就是教你怎么办。